东西买回来了，这小玩意儿真的实用吗？来，咱们打开看看。打开之后啊，就是这么一个小卡片。哎，它这嘎有2个眼儿，可以把铅笔安进去。这嘎呢有个螺丝啊，我先把这个螺丝给它扭下来。来，拿根铅笔啊，咱们先给它怼进去。你这不扯吗？铅笔这根好像是有点粗了，怼不进去啊。我又去找了一根传统的2B 铅笔啊，试一试。这把能安进去了啊。又拿了一个齿，它这个齿呢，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卡扣，咱们现在把这个卡扣给它卸下来。它这个安装挺简单啊，把这个原有这个螺丝呢，哎，你给它扭上就行。完了看一看，抻齿，把铅笔呢放进这里面啊，螺丝呢给它扭紧。完了之后，它还可以上，还可以下，长短都能调。来，咱们现在啊试一试好不好用。拿了一块瓷砖啊，咱们现在画道线，比如说啊，咱们先来个10公分，把这个齿给它卡住啊。好，放在这儿。完了，这个笔呢，咱们调节一下位置，也碰到这个砖了啊。之后开始画线啊。哎，怎么没画上呢？按点笔来啊，按着点笔啊，加按着点笔啊。这把线出来了。哎，看不见？这个线出来了，好像是这个铅笔吧，画这个瓷砖哈，它有点画不上。这样呢，咱们再来一个15公分的啊，笔对了这个地方，完了之后咱们画一个啊。好，现在把它打开啊，咱们量量尺寸，这个是15公分的，15公分的，完了量量这个10公分，10公分，哎，它这个线画的还挺直啊。把这个小铁片安在卷尺上啊，画个直线还挺方便的，操作也挺简单，确实挺省事儿，可以推荐。